大家好，当孩子咳嗽整不好，要当心是百日咳。下面我们来了解百日咳的相关知识。首先讲一讲百日咳是什么。百日咳是由百日咳抱头菌引起的急性呼吸道传染病，传染性极强，病除很像感冒，非典型病例可能无症状，或者仅有轻微咳嗽，有点低热。临床上以阵发性痉挛性咳嗽、鸡鸣样吸气吼声为特征，病程可以长达2至3月，故名百日咳。第二，来讲一讲百日咳是怎么传染的。百日咳患者、隐性感染者以及带菌者为本病的传染源。对婴幼儿来说，感染百日咳抱头菌的父母或共同居住的人员是其最主要的传染源。百日咳潜伏期5至21天，一般为7至14天。从潜伏期开始至发病后6周均有传染性。由于潜伏期末到出现咳嗽症状后2至3周传染性最强。百日咳主要通过飞沫传播，如患者咳嗽、打喷嚏等，将细菌播散到空气中，易感者吸入带菌的飞沫而被感染。第三，来讲一讲什么人会得百日咳。人群对百日咳普遍易感，但婴幼儿更为敏感，由于不到免疫的年龄或者免疫史不全、体弱等因素。1岁以下的婴儿是百日咳发病的高风险人群，容易合并肺炎，导致严重的后果。无论接种百日咳疫苗还是自然感染百日咳，均不能产生终身免疫，也就是说，百日咳可以重复感染而发病。第四，来讲一讲典型的百日咳是什么症状。临床上以阵发性痉挛性咳嗽、阵咳周末出现鸡鸣样尾声为特征。阵发性痉挛性咳嗽发作时，表现为频繁不间断的短咳10余声或数十声，直至气结后深长吸气。因吸气时喉部仍然呈痉挛状态，大量空气急速通过痉挛的声门，发出一种特殊高调的鸡鸣样的吸气声，接着又发生下一次的痉挛性咳嗽，如此多次，直至咳出粘稠痰液为止。阵咳剧烈的时候呢，可以出现鼻出血、咳血及眼结膜下出血，甚至发生颅内出血。咳嗽轻则一日数次，重则一日数十次，以夜间为多。当奔跑、进食、受凉、烟熏、枯草、检查咽部等刺激，均可诱发痉挛性咳嗽发作。如果没有继发感染的患儿，一般体温正常，没有发热。新生儿和婴儿常常没有典型痉挛性咳嗽，表现为阵发性的平气发干，可以窒息而亡。第5个部分讲一讲怎样减轻百日咳的咳嗽。要做好呼吸道隔离，保持室内空气新鲜，温度及湿度适宜，避免诱发痉挛性咳嗽的因素。不要关闭门户。有的家长怕孩子着凉，把门户关得严严的，其实这样并不好。百日咳的孩子由于频繁剧烈的痉挛性咳嗽，容易造成氧气不足，应有较多的氧气补充。在室内也尽量保持空气新鲜流通，空气干燥的时候适当增加湿度，可以用加湿器或用湿拖把来擦地，保持室内的湿度在50%左右。不要卧床不动。有的家长以为活动会加重孩子咳嗽，这是一种误解。让孩子在空气新鲜的地方适当做些活动或游戏，往往会减轻咳嗽，但要避免疲劳过度。百日咳病期长，对孩子的身体消耗很大，所以既不可不让孩子活动，也不可以放纵不管。要有足够的营养及休息，所以活动必须适度，要避免烟尘刺激。家中如果有吸烟的人，在孩子病期间，最好不要吸烟或到户外吸烟。此外，生炉子、炒菜时
要让孩子避开油烟，要避免和其他疾病患儿接触，以免感染或引起别的并发症，因为此时抵抗力、免疫力都比较低下。避免过多刺激，进食、喂药等尽可能安排在同一时间，不要吃得过饱。进食后要配嗝，防止呕吐、误吸。最后来讲一讲如何预防百日咳，讲3方面。日常生活中，大家要保持良好的个人卫生习惯，勤洗手。咳嗽或打喷嚏时要遮掩口鼻，同时注意劳逸结合，合理休息。适当参加体育锻炼，增强自身的抵抗力。第二，特别是照顾婴幼儿时，成人出现咳嗽等症状，及时佩戴口罩，加强手卫生，避免传染给孩子。第三，接种疫苗是预防百日咳最经济、最有效的措施。如果儿童已经按疫苗的说明书接种了含百日咳疫苗成分的其他联合疫苗，可以视为已经完成相应剂次的接种。3月龄至5周岁还没有完成白白破疫苗规定剂次的儿童，需要补种未完成的剂次。前3剂每剂间隔不小于28天，第4剂和第3剂的间隔不小于6个月。今天要讲的内容就这些，谢谢大家收听。